睡觉严重打呼、呼吸不规律，或是明明已经睡满6到8小时，但隔天就是觉得非常疲累的话，就要特别当心，因为可能已经患有睡眠呼吸中止症。88岁摄影大师柯习杰4年前也是因为这些病症，才发现自己患有这项病症。我以为是说他这个白天跑东跑西的太累了，所以就打呼很严重，但是不晓得是一种症状。那之后知道了以后就吓一跳，知道这个严重性，所以就开始劝他要做检查。为什么要特别治疗睡眠呼吸中止症呢？新冠医院睡眠中心主任表示，曾经有病患始终没有治疗，直到盗汗、胸闷、走路会喘，就医检查才发现心脏功能只剩下20%。其实有50%的心脏衰竭病患都患有睡眠呼吸中止症。这些病人刚开始的时候都只是单纯的，比较是属于单纯的呼吸中止。可是当你持续的让心脏缺氧之后，他的心脏功能会慢慢的退化，所以你连走路、连爬楼梯这些等等，你都会喘的时候，你大概就已经开始在恶化。林家模说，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人有一半会选用睡眠呼吸辅助器治疗，这可以大幅减轻呼吸中止的严重程度。而俗话说，10个男人9个会打呼，一般打呼状况就已经有呼吸道狭窄的问题了。如果打呼时间越长，而且越来越大声，就代表状况越来越恶化，最好尽速检查并控制体重来减轻病况。原视新闻，RSBR 台北市采访报道。